温公爱兄，司马光一生孝顺父母，友爱兄弟，忠于朝廷。他地位显赫，德高望重。他不仅德行，极为人们所推崇。他发乎真诚的友爱兄弟的情怀，更是流传千古。司马光的哥哥司马旦，字伯康，兄弟两人的感情特别好。当司马光退居在洛阳的时候，每次返乡探亲，总会探望兄长。他对哥哥既敬重又极为关怀。当时伯康已80岁了，而司马光也年事不小，但侍奉兄长就如同侍奉父亲一样的尽心尽力。尤其老人家体质较弱，消化不佳，为保康健，常需少量多餐，故照顾特为费神。所以每当吃完饭不久，司马温公总会亲切地问候哥哥：“您饿了吗？要不要再吃点东西？”几乎是时时刻刻的关注，就如同照顾婴儿般的无微不至。季节交替，气温变化很大，老人最怕的是着凉，所以天气稍稍转凉，司马光就常常轻抚着兄长的背，并关切地问道：“衣服会不会太薄？会不会冷？”日日嘘寒问暖，人的一生和兄弟姐妹相处的时间，往往超过父母，所以应该彼此相互提携照顾。司马温公虽然身居显贵，但照料兄长，从不委由仆人代劳，巨细靡遗都非常操持。这种至情至亲的手足之爱，与下人照顾是全然不同的。我们可以想象，两位白发苍苍的老人相互扶持、相互照顾，那是何等感人的画面！对于兄长伯康，温公是恭敬到了极处，也爱护到了极处。所谓友爱至极，无以复加。礼记云：“听于无声，视于无形。”难道不正是如此吗？的确，天底下很少有人能拥有这般幸福的手足之情。毕竟，人懂得珍惜的时间短，往往是在失去之后才知后悔。为什么过去不对他好一点呢？所以，珍惜亲情的可贵是何其重要。侍奉父母极其孝顺的他，在母亲去世之后，悲痛至极，3天3夜都滴水不进，哀痛欲痕。此中完全可以看到温公的风范。司马温公的儿子司马康也继承父志，自幼就聪颖过人，勤奋好学，不仅学识渊博，更通晓经史，又以严谨的治学态度和深厚的史学功底，参与了父亲《资治通鉴》的编纂工作。司马康为人恭敬谨慎，不苟言笑。在路上，人们见到他温文的举止和脱俗的气质，即使不认识他，也知道他一定是司马光的儿子。因为温公曾在家训里说：“留才于子孙，
子孙未必能守，流书于子孙，子孙未必能读，不如于冥冥当中即应得，以为子孙长久之计。严谨的家风熏陶了司马康非凡的气宇，他能如此优秀，都与父亲的教诲息息相关。司马光在68岁逝世时，哲宗皇帝为安排司马光的葬礼，拨千两银子给司马康，司马康拒而不受，后来没有办法才收下，但在治丧期间则一切从简，忠诚了司马光生前的愿望。朝廷根据他生前的品德和政绩，赠他为太师温国公，用一品礼服装殓，谥号文正。在过去，文正二字是不轻易示人的，因为视之美者宜于文正。司马光得到这一最为佳美的谥号，百姓们听到司马光去世的消息，京城里停止买卖，四方的人不仅纪念他，而且还将他的画像供奉在家里，每餐前都默默地祝祷他。司马温公照耀青史的伟大风范，启发和鼓舞了一代又一代的中国人，人们从他不凡的品抄中体会到了真正的忠诚爱国与骨肉的至亲，也见到了一位读书人能退则独善其身，进则兼善天下的卓绝操守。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能身体力行，追随这种不朽的精神风范，世世代代绵延不绝，长盛不衰。司马光，字君实，人称司马温公。他对待父母极其孝顺，对待哥哥弟弟极其友爱，侍奉皇上极其忠心，对待朋友极其诚信，是北宋时期的一位贤明的宰相和知名的学者。他投注了一生的心血，所编撰的《资治通鉴》记载了中国历史中许多善恶成败的经验教训，为后世子孙留下了一部珍贵的政治英鉴的宝典。司马光六岁时就具有非同寻常的气质，有一次他听到《春秋左传》的故事之后，非常的兴奋，回到家里就讲给家人听，对其中的道理都能很清楚地讲述出来。从那以后，他就手不释卷，刻苦读书，有时读到入了神儿了，连吃饭睡觉都忘记了。在拜读圣贤书的过程中，他不但种下了对历史英鉴的深刻印象，从而奠定了编撰《资治通鉴》深厚的古学基础，而且也树立了救国救民的远大志向。所以他一生不但在学问上博古通今，在品德上更是卓绝超迈。有一天，他在书房里正专心地埋头读书，窗外同龄的小朋友都在开心地玩耍，
忽然间传来了一阵惊恐的呼叫声，紧接着一群孩子接二连三的惊叫起来。后来声音渐渐远去，全都消失了，只剩下一阵阵哇哇大叫的哭喊声。司马光察觉到情形不对，赶紧合上书本走了出来，只见水缸里扑腾着两只手，惊慌失措地挣扎着，孩子的头不时地冒出水面。原来是一个调皮的孩子爬到了水缸上面，一不小心就掉了进去。小朋友们被吓坏了，一溜烟全都跑得无影无踪。司马光忽然看到旁边有一块石头，灵机一动，就把它用力地扛了起来，朝水缸狠狠地砸了过去。只见缸里的水哗哗哗地奔涌而出，水里的孩子总算是得救了。这件事在当时引起了很大的轰动，几乎传遍了经络一带。一时间，小小年纪的司马光竟成为了家喻户晓的人物，大家都对他智勇双全的表现赞叹不已。时光荏苒，转眼间司马光已经20岁了，他不但品格超群，而且书读得非常的精博，就在这一年考中了进士。生性简朴的他一向不喜欢华丽，中了进士之后要参加喜宴觐见皇上，大家都穿上最华美的衣服，戴上大红花，而唯有司马光不愿意戴花。同僚就跟他说，这是皇帝所赏赐的，不能不戴，他才勉强地插上一只。由此可见他是何其的简朴，尤其当他官居宰相时，也依然是粗茶淡饭，衣着简单，生活简朴，一生保持着勤俭清廉的风范。早年司马光并没有小孩，他的夫人很着急，就为他寻觅了一个小妾，趁机送入书房。正气凛然的司马光明白夫人的意思，但却连正眼都不瞧一眼。此妾很想试探他，顺手取了一本书，柔柔地问他这是什么书，话语间还故作妩媚之态。司马光不为所动，面容立刻变得更加严肃，他恭恭敬敬地站了起来，拱起手，非常郑重地回答，这是尚书。结果本想大献殷勤的妾也知难而退，正由于接受了圣贤的教诲，刚正廉明的司马光才能把持住做人的分寸，丝毫不为所动。司马温公一生不爱名利，行以谨慎，从来不说虚妄不实的话。尤其他在晚年曾说过，他一生光明磊落，立身处世堂堂正正，从来没有一件事是不可告人的。也就因为他的磊落风范，这一段话成为流传千古的美德，也是后人对他最推崇的德行之一。当时王安石提出了新法，司马光看出新政对百姓的危害很大，所以他不畏权贵的迫害，极力的反对，得罪不少当权的政客，因此埋下了祸患，被降职外放。他
但他并未因此而畏惧权势，完全不计个人得失，仍然深切关怀着百姓的疾苦。所谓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居庙堂之高则忧其民，处江湖之远则忧其君，这就是他高洁的风范。当时司马光居住洛阳，想就此隐退，终老余生，但是百姓却希望他能继续在朝廷任职。史书记载，他们在家中日夜祷告，甚至在路上嚎呼哭泣，苦苦哀求他不要离开。这样的民心所向，哪里是普通的才智德能所能感得的？这是非比寻常的德行与真诚爱民，才能得到民心如此的拥戴。到了哲宗的时候，司马光重新被重用，成为当时的宰相。与司马光卓绝高迈的品格一样流传久远的，是他用了19年的时间，以毕生的精力和心血所编撰的《资治通鉴》。《资治通鉴》这部史书记载了上起战国，下至五代，1300多年的历史，举凡和民生休戚、国家政务有关的事迹，无论是善恶功过、是非成败，凡是可用来告诫后人的历史经验都揭露下来，以严谨的态度汇集整理成册，希望能作为往后的施政参考，借此替励后人不要再重蹈历史的覆辙。展读这部《资治通鉴》，绵延不绝的历史经验，我们不得不由衷的感恩先贤的用心良苦，这是历经多少心血才得以承传，使我们能够汲取这么多先人宝贵的智能与经验。《资治通鉴》的历史经验，无非就是我们最好的借鉴之境。勤政爱民的司马温公，在晚年病重的时候，仍然拖着虚弱的身体亲自处理公务，甚至通宵达旦的工作。有一次他病情加剧，昏迷了过去，口中仍喃喃自语，仔细一听，所说的全都是天下大事。作为一位贤臣良相，司马温公贬官之时豁达超然，而当他重新掌握大权时，则毅然承担起整治天下的重任，广开言路，举荐贤才，振兴国家。宋史称赞他建立的是扭转乾坤的不朽功业。他勤政爱民的风范得到了天下百姓对他的爱戴，他也以光耀千古的德泽得到了一代代的华夏子孙对他不尽的感恩和追念。我们中国文明啊，都一直提倡修养自身啊，那么它的标准呢啊，就说退则独善其身，进则兼善天下啊。这里边呢有一个关键的字，叫做善。
当我们自己在学习修养的过程中间，它的标准就是善，用善来要求自己，用善来熏陶自己，用善使自己种种的品德得到呀发展。那么当我们把自身的善满足了，自己具备了种种的德能了，我们呢就可能呀有机会呀去服务天下，服务百姓。怎么服务呢？同样一个标准，就是善，用自己在学习阶段学到的种种的善，善法善的技巧，善的经验教训，用善的标准培养自己成就的种种能力去兼善天下。我们大家呀读到这一句话，退则独善其身，进则兼善天下，这句话说很容易就读过去了，很容易把这里边呀这个善字忽略了，以为呢没有机会了，我们自己躲着去，待着去，遇到机会了，我们出去干活去都以为这么简单的理解，把这个善，把这句话呀，它的灵魂忽略掉了，把我们中华文明啊最核心的精神忽略掉了。什么是善呢？为别人着想，一切以别人的利益而考虑而考量，这个叫做善。我们心心念念都为别人好，这个叫做善。我们可以吃亏，我们可以过简朴的生活，我们可以辛勤的劳动，这一切都要为别人，为别人服务，以别人为先，那么呢这就叫做善。只有有了这个善，这才符合呀我们中华文化，符合呀我们传统的文化熏陶。如果我们学到了这个善，那么在我们学习过程中间呀，我们就会吸取那些优秀的文化，从古人，从历史，向那些呀圣贤学习，学习那些闪光点，学习那些优秀的成分，见贤思齐。你看司马光呢，他的善表现在学习阶段呢有什么现象呢？他对待父母极其孝顺，对父母好，对父母善，对哥哥弟弟极其有爱，这是对兄弟善，对兄弟好。那么曾经出现过司马光砸缸救护小朋友的事儿，用他的智慧去利益别人。那么他还有什么特点呢？生性简朴，这个很重要。我们如果呀不简朴，喜欢奢华，那其实呀很可能是我们内心贪嗔痴的表现了，很可能是不善了。因为对自己要求很严格，对自己的物质方面的欲望控制严格，所以呢我们可以做到粗茶淡饭，衣着简单，生活简朴，这是很重要的。因为随着地位的提升，当我们的心中欲望也茁壮成长起来的时候，
那么这位官员可能就由原来最初为别人服务的心念啊，从善的心念逐渐啊滋长了恶，滋长了自私，很可能就变成呀贪官污吏了。那么将来自己必然呀感受恶的果报啊，这是很重要的。那么司马光呢，对自己的哥哥亲自照顾啊，饿了吗？渴了吗？啊，衣服薄不薄啊？会不会冷啊？啊，那是发自内心的去照顾啊，不是说装装样子啊，不是这样的，这是对自己啊。所以呢，如果我们确定了啊，独善其身，确定了这个善的标准，那就是呢啊，时时刻刻都关爱家人，关爱呀啊周围一切的人，时时刻刻呢对自己啊用善的标准要求自己啊，勤奋的学习，使自己呢学识渊博，通晓经史啊，要这样呀。为什么呢？因为学习可以啊熏陶我们，使我们增长见闻，从历史吸收经验教训，从圣贤的著作里边学到啊我们做人的标准，同时呢将来我们有机会了，把我们学到的这些东西，优秀的东西，学到的这些呀善的标准，善的种种内涵，去兼济天下，去教育影响天下百姓，让大家呢都能够知道什么是善，都能够严于律己，都能够呢走上善的道路，使自己都成长起来啊，慢慢的呀都能够走上兼善天下啊。那么这个善呢，当用于治理百姓的时候，治理国家的时候啊，都是啊时时刻刻以老百姓的疾苦为念，时时刻刻呢啊都能够呀让老百姓得利益，不危害老百姓，不影响老百姓啊，这个为念，不怕得罪权贵啊，不怕丢官，不怕呀砍头啊。那么这个我们中国古人总结了一句，叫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居庙堂之高则忧其民，处江湖之远则忧其君。那么对于我们现在的人来说，我们是不是呀时时刻刻惦记着怎么多挣点钱，怎么啊跳槽呀啊获得一个高的工资呢，甚至呀利用现有的职务去捞点好处呢？如果我们这么想，这就违背了善的标准了，这就属于恶的一边，将来必有恶果，将来必承受恶的果报啊，会痛苦的。所以呢应该像啊司马光以及啊我们古代中华民族这些优秀的分子们学习啊，一切呢应该忧其民，忧其君呐、啊！啊，这个忧就是善的表现，就是在我们工作中啊，在管理中形象的表现啊。对于上级，我们要忧啊，替他分忧，我们心中时时刻刻呀啊惦记着。想着思考着怎么能够分忧，怎么能够呀啊让人家呢
少一些顾虑，多一些放心。对于我们的下级，对于客户，对于同事，同样要忧啊，心忧他们呀啊，不要过上不好的日子，不要啊受到呀种种的危害，让他们呢获得种种好处啊，这是标准。那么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呢，就是呀不被别的影响，不被自己的短暂的状态影响，而以善为标准，以善为我们的世界观、价值观、人生观，用这个来判断我们怎么办啊。如果我们有了这个标准了，在遇到具体事情的时候呢啊，我们就可以排除干扰，把那些呀迷惑的地方，把那些乌云给它挥走啊，直直的真切的落实在善这个事情上啊，那么我们在事业上就不会犯错，在事业上我们就走上一条呀光明的大道，可能暂时啊会被把关，会受害，但是不要紧，你只要心中真是善的，真是为老百姓啊为君分忧的，老百姓心中会记得你啊，这个君心中会记得你，我们呀这是合乎天地自然的道理，不会埋没的，因为我们做的是善，将来呀这个善的果必然会实现的啊，必然会实现的，我们自己对这个要有坚定的信念啊。那么司马光呢啊，在著作上啊，用19年的时间编创了资治通鉴啊，这个是良苦用心呀啊，他把中国呀啊从战国到五代1300年中间的历史，民生休戚，国家政务，对我们后人呀有帮助的这些事，全部记录下来了，分析出来啊，善恶功过、是非成败都记载下来了，这是他的良苦用心呀啊，功在当代，利在千秋。他的心呢是为后世所有人考虑的啊，后世一般的啊老百姓看了，对自己的身心世界，对自己的修养都有帮助啊，对后世的管理者看了，能够从以前吸收经验教训啊，我们后世呢不犯错，少犯错啊，这是心善呐，这是心的善表现在著作上，这是抓住了呀文化的核心，这个我们要学习呀啊，我们现在很多人啊写著作写文章啊，发心是什么呢，我们可以和司马光比较比较啊，是不是善的，是不是真的呀为老百姓考虑的，是不是真的让老百姓从我们这些文章著作里边呢将来获得真实的利益呢啊，这个呀是实实在在做到了达则兼济天下啊，是这样的。那么对于啊自己的孩子啊，那么同样用他自己啊受过的教育去教育自己的孩子，影响自己的孩子啊，那么自己道德高尚，自己做到了善，所以呢啊，那么慢慢的这个德行啊就影响了自己的孩子啊，那么他的儿子呢同样非常的优秀啊，非常的优秀。
成就呢也很大啊。从这里边我们就要学习啊，司马光呀啊，对于教子方面的经验啊。那么司马光教子呢，他的标准同样是一个字儿，叫做善啊，善。那么这个善用用于教子方面呢啊，他用他的家训说得很清楚了，叫做留才于子孙，子孙未必能受；留书于子孙，子孙未必能读。不如于冥冥当中及阴德，以为子孙长久之计。啊，什么叫阴德呢？那就是善，时时刻刻怎么帮助别人，利益大家。啊，时时刻刻都以啊大众啊的利益为自己的考量，把别人放在前面，让大众受益，这个呀就叫做善，时时刻刻都做，做了而不说啊，潜移默化的就影响了大众了，让大众受无穷的利益，这就叫做阴德呀。我们以善为标准啊，利益大众，你想想，这就是福报啊，这就是善，善的功能啊。将来我们因果报应的原理告诉我们，我们怎么可能不得善的果报呢？啊，那是一定的，必定的啊。将来呀，这个善会表现在自己的子孙后代，善会表现在我们自己将来啊后世的种种成就、种种的轮回果报的啊，他是这样的。那么，因为他没有孩子啊，他的夫人帮他啊找了个妾。那么，如果是现代人呢啊，说不定啊早就愿意了，但是。对于司马光他并不愿意啊，因为他自己明理，知道自己啊如果行善怎么会没有孩子呢，怎么没有后代呢，所以啊对这个妾他啊非常的谨慎，没有啊去招惹，恭恭敬敬的呀表现出自己的心中的想法。所以我们知道啊，古人呢啊，这些政治家，我们一般会用刚正严明啊来形容啊。刚正严明并不是说啊他不近人情，而是对善这个标准，对善的种种的行为、种种的方面，那是没有商量的啊，是一贯坚持的。家里人不符合啊，他不妥协。在社会上，在工作岗位，对那些不善的、不顾百姓利益的，那是不妥协啊。这个刚正，刚正在于善的标准啊，这个刚正。因为啊啊，对于这些政治家来说，他们的心中有数，心中有标准，心中有一杆尺子，有一个天平，清清楚楚的呀，用这些标准，用善的标准，用善啊，在种种方面具体的这些现象来要求自己啊，使自己的行为举止，使自己的道德观、人生观、价值观都牢牢的把握住，不逾越。所以呢，我们看啊，这些真正成就的啊，这些政治家们，往往啊，在种种方面都是我们的道德楷模。在做人方面，在家庭教育方面，在治学方面，
治国理政方面都能够做到呀，非常优秀，都能够做到一贯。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有一个唯一的标准，那就叫做善。退则独善其身，进则兼善天下。这就是我们要学习的善恶的标准，这就是我们要把握的因果原理。把握了这一条，我们呀，无论是自身修养，无论处理家庭问题，无论是治国、工作，我们呀，都能逐渐的处理好，都能够修养，养成我们呀这个优良的品德，慢慢的用善的标准去落实落实到所有的方面，我们呢将来就成就为善男子善女人，成就为我们中华文化中圣贤的标准。Thank you.